偷税漏税或没有实锤。爆范冰冰上海买豪宅。范冰冰美艳照片，李晨和范冰冰亲密照。范冰冰涉嫌阴阳合同已被有关部门调查一事传得沸沸扬扬，范也没有出面给出回应，让事件变得更加扑朔迷离。北京时间7月30日，有网友爆料称，坊间说范冰冰已经在上海买了豪宅，为了即将到来的婚礼做准备，并希望范冰冰加快速度，要不会因为偷税漏税耽误婚礼进度。爆料中没有提到范冰冰的名字，只用范 XX 代替，不过从偷税漏税一事上指的就是范冰冰。与此同时，陆媒财新网一包的称，和范冰冰有关系的华谊兄弟和唐德影视都出面回应，未涉及范冰冰事件。报道中指出，7月30日收盘，华谊兄弟股价下跌近 7%， 范冰冰为股东的唐德影视跌停。此前有媒体报道称，六月初某上市公司财务人员参与到范冰冰系列公司应急处理，七月初因涉嫌隐匿、故意销毁会计凭证罪，此上市公司财务人员已被警方采取司法强制措施。更有网友进一步指出，该上市公司指的就是华谊兄弟，还称华谊兄弟的财务主管因在范冰冰公司毁账凭证被捕，肯定不是范冰冰的邀请，而是王中军的指派。这是一个利益链条。财务主管仅做好自己的账目显然不够，明星的账目如果出了问题，连锁反映着华谊兄弟的问题。范冰冰的问题只是一个人的小问题，财务主管会勾出华谊兄弟旗下影视明星一连串的大问题。对于此事，华谊兄弟回应称，公司财务人员从未参与传闻所述事件的调查，华谊兄弟与此事无关，公司将依法对不实信息的发布、传播者追究法律责任。